Hello，大家好，我是议员。看标题也知道，今天我们又要讨论代打的事情了。相信各位应该都有收到这个邮件了，就是官方要打击大规模代练公告。所以今天这个话题算是比较认真、比较严肃一点的话题啊。我会从之前到现在跟大家讲一下，到底为什么会衍生代打这个问题出现，官方这样子解决到底有没有解决到问题，实际上我们真正需要的是什么东西等等。在我们开始讲这个邮件之前呢，我先跟大家讲一下他这个公告的事情啊。那你们有发现到他这个公告发布之后，晚上就发布了新统帅的消息吗？我觉得关于这件事情呢，他们可能有一点想要掩人耳目，或者是想要让大家去忽视掉这件事情，尤其是大佬。一般玩家其实都没有用到代练或者是代打，所以对他们来讲呢是没有什么影响的。但是对于那些大佬来讲，不是这样子想的，他们会很在乎这件事情，他们会很在乎这个公告，所以我是感觉说他们故意选择在这一天发布了这个公告之后，晚上又在发布新统帅的消息，来盖过关于这个邮件所产生出来的一些争议啊，或者是玩家可能会把重点放在新的统帅上面，而不是放在这个公告上面。我觉得有这个嫌疑，或者是可能会让一些其他的主播不会去讨论这件事情啊。不过我看到多数的主播都有在讨论这件事情啦。我们先从邮件开始讲起吧。他们将会在2026年4月27日开启报名的本次失落之地中进行违规登录检测与处罚机制的先锋测试，就是讲其他的王国它还没有开始这个东西。因为我的王国现在刚好就出现了报名嘛，所以就会有这个东西存在。所以如果在我这一场 KVK 中有一些玩家他们可能使用代打或者是检测到有问题的时候，可能他的账号就会被警告或者是被处罚等等。本次先锋测试将针对失落之地赛季小关键阶段使用大规模代练影响游戏平衡的行为实施更完善的限制和处罚。具体规则如下：当一个联盟王国近24小时出现异常登录的角色达到一定量级，将触发实时处罚。该联盟王国全员将会被限制使用非常用设备登录，限制持续24小时。异常登录会根据 IP 信息、单设备登录、多个账号等信息进行综合判断。它这个明显是针对于那些王国他们有用大量的代打的，就比方说像以前的960啊，或者是现在的2489啊，又或者是一些国服的王国，当然还有其他的王国其实也是有用这样子的服务。使用非常用设备是什么意思呢？就讲平时如果你是使用你自己的手机、你自己的电脑登录的话，它检测到没有问题 OK， 那就没有事情。但是突然之间你在打 KVK 的时候，你请了3个代打，可能在24小时之内轮流替换，有不同的 IP 位置，有不同的设备登录的话，可能就会受到处罚，会受到判断。但是你们可以看到他这边是完全没有说到底是多少个玩家或者是多少的量级的时候他们才会被禁止，所以这边是属于模糊地带。不过这个我已经去跟客服那边询问过了，这个我之后再跟大家讨论。第二，监禁处罚规则。除了联盟王国实施限制之外，被识别为异常登录的角色将根据个人本赛季累积次数面临递进处罚。个人首次被检测到，限制非常用设备登录24小时。个人第二次被检测到，限制非常用设备登录24小时，封禁角色登录6小时，就是讲他这6小时不能用的意思啦。个人第3次及以上被检测到，限制非常用设备登录24小时，封禁角色登录时间在之前的基础上逐次递增，所以应该是6小时再加6小时变成12小时这样子。就连你那些不是常用的设备都会被禁止登录24小时。个人处罚累积跟随角色更换联盟不重置，本赛季内有效。最后补充说明，使用自己常用设备正常登录游戏的玩家是不会受到任何的影响的。所以这个就是邮件里面所说的所有东西。
那关于这个邮件呢，我去问过了客服，就是他们到底是怎样去判断的，但是客服其实没有给我一个准确的答案，就是说要计算多少位玩家，然后多久时间检测到这个异常的账号或者是异常的设备登录的时候，这个时间点是什么时候才触发的。 OK， 我觉得有一个可能性就是他不想要让玩家知道，避免玩家会走漏洞，可能到了那个时间点之前就马上下线，或者是不要在这个时间之内替换带多次，从而避免找到这个漏洞，所以他们才没有跟我们玩家讲到底他是怎样计算的。另外一方面就是可能他们会针对某一些账号不会进行处罚这样子的想法，就比方说嘛，在这个游戏之中你们也知道有那种特别厉害花钱的大哥，他们可能花了上百万上千万等等的，或许官方他们会有一些私心，不会让他们的账号被封禁，毕竟如果他们没有办法玩的话就没有办法去打架，没有办法去打架就不会消耗自己的资源加速，这样子他们就不会去买礼包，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有两个可能啊，但是到底哪一个可能性比较大我就不知道啦。那有一些玩家他们可能会找代充啊，就是用别的 IP 别的设备去登录账号去购买礼包，只要那个人在购买礼包的时候不要操作到你的账号，比方说出去打架或者是去觉醒统帅什么之类的，这些操作就尽量不要动，只是购买礼包而已的话是不会受到限制，不会受到处罚的。这个是客服给我的答案。但是如果你是在自己家一直用手机、电脑、iPad 这样子替换来替换去的话，有可能还是一样会受到影响，因为你用不同的设备嘛，可能其中一个设备不是你经常用的，所以会被限制。但如果这些设备你都是经常用的话，一般来讲是不会有太大的问题的。那我看了这个邮件之后呢，其实我觉得大部分玩家应该都是不会受到影响的，如果你没有用代打的话，而且一般玩家应该也不会用到代打吧。我们先讲一下为什么会有代打这个东西出现。首先就是以前王国的人数都是很多的情况下，有一些王国他们人没有这么多，但是他们的账号比较强，就比方说像以前的960，但是玩家不一定都有空24小时战斗，人不可能24小时一直不睡觉嘛，持续这么多天，所以才衍生出了代打这个东西。再加上以前那时候疫情的时候，我们是可以上线可能超过18个小时，但是在疫情结束之后，大家都要正常作息去上班，所以就没有这么多时间花在这个游戏上面了。有一些玩家他们会选择离开，选择移民，甚至有一些会选择找代打，在他们不得空的时间去帮他们控制账号。但是当时候代打还没有这么猖狂，可能就只有几个王国或者是特定的联盟他们才会使用代打而已，所以那时候官方还没有这么重视这个问题。但是随着时间慢慢的增加，代打的数量也是慢慢增加了，至今变成什么情况了呢？像现在的代打跟以前的代打有什么差别呢？像以前的时候，我们代打就是真的是喜欢玩这款游戏，真的只是想要去帮忙朋友战斗而已，都是没有任何的工资，没有任何的钱可以拿的，纯粹是喜欢玩这个游戏，想要去战斗而已。但是现在各种工作室的出现，有不少的一些团体啊，他们是专门收费帮你去打 KVK， 帮你去建立旗帜，帮你去指挥，帮你去采集，帮你去做拉野蛮人等等这些服务，就是已经完全变了一个味道，已经不是真的游戏了。你感觉你在跟代打打架还多过像跟真的玩家在打架。但同时间，如果你不让这些服务存在的话，就会变成说这个玩家其实他根本都没有时间在这个游戏上面，他只有找人来帮忙他去打理这个账号的时候，他才会掏钱出来继续在养这个账号，所以就变成了现在的现象，可能号主没有在玩这个游戏。那每次都说影响到玩家，究竟是影响到玩家的哪一点呢？到底影响会有多大？这里我也是画了一些简单的图片给大家看啦。这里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有 A 组和 B 组的队员，如果每8个小时都会有一个玩家在线的话，就等于说总数24个小时都会有一个玩家在线嘛。如果对方的敌人也是这样子的话，依旧也是24小时都会有一个玩家固定在8小时里面战斗。但是有了代打这个情况发生之后，就会变成说 A 组依旧还是8个小时每个人，但是 B 组是每个人24个小时，等于说24个小时都会有3个人在线。然而 A 组
他每8个小时都只有1个玩家在线而已，就会变成1打3的情况发生。那如果变成这样子的情况的时候，很明显的 A 组是打不过 B 组的，可能 A 组要用更加多的资源加速去跟 B 组抗衡。那以前这个问题没有这么明显的原因，就是以前王国的人数很多，就比方说1093好了，以前它有4个联盟，过后变成2个联盟，但是你们也可以看到93也是开始有点撑不住的感觉，他们就快要变成1个联盟的王国了。就连近期1365也是说他们宣布把王国的人数挤压变成100个人。那当如果人数变少的情况的时候，就会变成像刚刚我所说的，人数一样的情况下所使用的时间不同，就会变成说你在每个小时战斗的玩家数量会不一样。像以前比较平均的时候，就是因为每个玩家都可以正常的去休息，你不会感觉到有压力，你不会感觉到我的王国在逼迫我必须要24小时在线。现在大多数的先锋王国都是会这样子，要求你必须要在线啊，不然就是你需要去找代打等等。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子的情况呢？我觉得一方面是官方的问题，另外一方面也是因为玩家的问题，所以这边是两边都有影响到的，不是只有官方的错。首先我们先讲官方的部分，官方的部分呢，就是它限制先锋王国限制的太厉害。虽然是说以前先锋王国确实很夸张啊，就有6个联盟、5个联盟之类的，但是那个时期已经过了。我觉得他们现在可以开放一些先锋王国，让他们可以招募更加多的玩家进入他们的王国，因为现在王国的数量太多了，玩家全部都很散，有些玩家又不想要移民，或者是他们只是想要移民到这些比较强的王国去。我是觉得说策划他们对于先锋王国的一些限制要重新去思考，到底要怎样去限制先锋王国，而不是像这样子一直限制，无脑的限制，让这种先锋王国一直固定在100多个人，100多个人他肯定会去找代打来打架啊。我们先不要说一般玩家，你们只是算车头的部分就好了，你看有这么多的接触点，你要准备多少个车头去驻防去进行集结，那你去驻防集结之外，你还要找人去帮忙打旗帜，那你能不能保证这些专门打旗帜的玩家、做集结驻防的玩家都一直会在线呢？还有那些补兵的玩家会不会一直都在线呢？以前就是玩家人数多，所以可以做到各种的事情，你可以分工，可以去休息，但是现在车头是完全没有办法休息的，所以官方应该要去思考这一点，先去解决这个问题先。像我们这种一般的王国 CD 主王国，可能我们打 KVK 的时候会有好几个王国跟我们在同一个阵营里面，可能加起来的人数就有超过200个300个左右，但是有一些先锋王国他们人数就是这么少，就比方说像这一次的1093好了，他们就只有一个王国的人数在一个阵营里面，他们能做到多少的东西，然后其他的王国他们的人数有这么多个王国，虽然是说1093他们的质量会比较高，但是数量上面呢是不平均的，所以我觉得除了玩家人数上面的一些分配之外，可能官方还可以做多一个审核，就比方说这个王国有多少个属于 S 等级的玩家， AB 等级的玩家有多少个，不要让那些全部都是 S 等级的玩家全部挤进同一个王国。当然听到这里有一些大佬可能会反驳我讲的话，我就是想要跟大佬抱团一起玩啊，我不想要去那王国做大佬，我要养他们这样子。但是你如果不这样子安排的话，你的王国里面全部都是大佬，那你全部都是大佬，谁想要跟你打？没有人跟你打架的话，你自然而然也是会离开这个游戏，不想要玩啊。而且这一个王国里面，你不能只是拥有大佬而已，你还是需要一些弱的玩家去帮你建立旗帜啊，去帮你补兵啊，去帮你做一些其他的东西。像我所在的那些先锋王国，就是大佬太多，没有人要做东西，没有人做东西的时候怎么办？就会去找代打，去找一些服务，帮忙建旗帜啊，帮忙加旗节啊，帮忙去做其他的东西等等。那些大佬他们只是顾着打架而已。因为如果像我们这种小玩家 ，OK， 我知道我加速已经用光了，我知道我已经不想要打架了，我没有资源了，那我就会拿我自己的兵去填兵，去补集结、补驻防，对不对？我说实话，我认识大多数万国觉醒的朋友呢，几乎都是大佬，几乎都是有用代打的，他们都是反对这一次的更新公告。但是我说真的，反而我觉得这一次的更新公告呢是好事情来的，因为现在代打真的太过猖狂了，有时候我上线打架，我真的不知道我为了什么而打。像以前我打游戏打万国觉醒的时候，我知道 OK， 我是为了我这个王国的荣誉，是为了王国而去打架。像现在你要一个人去帮你补集结，去开集结，或者是去做其他的东西，都没有人要听。
他们只是盲目的在追求击杀。为什么追求击杀？因为那些代打想要拿到更加多的钱，拿到更加多的击杀，老板就会高兴。辛苦的只是我们这些玩家而已，他们会不断的去拉扯，把你给卖掉。不管 KVK 是胜利还是失败，他们不在乎，只要他们完成自己的工作，拿到更加多的击杀，老板开心，有钱收就可以了。那这样子我玩万国觉醒还有什么意义？这个就是目前玩家遇到的问题，他们反对代打的主要原因之一。显然的，这个邮件发布之后呢，其实多数玩家都是可以接受，因为大多数玩家都是没有用到这个代打的服务的，只有一些大佬会去反对这些事情。就比方说我身边不少的朋友已经在投诉了。我是觉得说，如果官方他们真的要这一条路走到底的话，那你就要狠心一点哦，你讲锁就锁，不要说哦这个大佬他氪金比较多哦，你就放宽一点，要一视同仁。但是我是觉得说没有必要封锁角色啦，就是你可以封锁非常用设备就好，但是当然的可能会有反效果，可能会导致到现在的仙府王国会变得更加弱也说不定。因为有一些大佬他们是觉得说哦，反正我都用不到代打，那我就弃坑不玩了。当然这个也是官方他们必须要做的一个心理准备啦。但是会不会招募到更加多的新玩家或者是玩家回归来玩这个游戏，他们会不会觉得现在游戏比较健康了呢？这个我们就不得而知。但是就如我前面所说的，其实游戏会变成这样子呢，是有种种的问题啦。我是觉得说官方他们除了这个邮件要限制代打之外呢，其他东西也是需要去处理，也是需要去更新。那以上就是关于这个代打邮件的内容，至于各位在看了之后有什么想法，当然如果有一些遗漏或错误的地方，各位可以在评论区帮我补充。我们下个影片再见。